这是什么情况？韩国队以为自己赢了比赛，教练开心的直接跳出来疯狂庆祝。而中国队像看傻子一样的看着他们。随后中国队向裁判提出了回放，裁判看完回放后表示韩国队犯规了，得分无效，比赛重新开始。最后中国姑娘直接一剑封喉，以领先一分的优势绝杀韩国队，拿下了这场比赛的冠军，这才是真正的庆祝。看到中国队夺冠后，韩国队则难过万分，韩国教练赛后则是急眼了，怒踢比赛场的挡板，还在比赛场大吼，这真是输比赛又输人啊。这是2018年雅加达亚运会女子重剑团体决赛的现场，中国队在这场比赛中对战韩国队，之前在2012年的伦敦奥运会和2014年的仁川亚运会，中国队都在该项目中击败了韩国队。在这场比赛中，中国队派出了4位美女参战，她们分别是孙艺文、朱明艳、林生和徐橙子。比赛的前八节双方打得不相上下，而当比赛来到第九局的时候，是由中国队的孙艺文对战韩国队的崔英杰，两人之间打得可谓是你来我往。那么孙艺文能否打败崔英杰呢？接下来让我们欣赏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吧。当双方打到28-28的时候，韩国队员率先拿下了一分。就这样，韩国队以为自己赢了，疯狂的和队友庆祝，一旁的中国队则是像看傻子一样的看着他们。紧接着中国队便要求裁判回放，裁判在观看录像后发现韩国队犯规了，对手在击中孙艺文之前，孙艺文健体脱手，因此这个得分无效。这个黄牌引起了韩国队不满，韩国队教练更是当场气急败坏，冲着裁判大声怒吼，随后便被裁判请了出去，比赛重新开始。中国选手孙艺文直接一剑封喉，拿下了本场比赛的胜利。获胜后，中国队的姑娘们相拥庆祝，韩国队的队员们则是流下了伤心的泪水，主教练更是生气地踹翻了比赛时的座椅，更是在离场的时候踹翻了赛场挡板，这真的是输了比赛又输人。